就是海报上的美女。林业局的招聘广告并没有骗人。看到平野轻浮的模样，女人脸上写满了失望。興味本位で来ただけやったら、さっさと帰ってくれへん。あんたみたいなチャラチャラしたんが無理して就職しても、どうせ1週間も続かんと、みんな辞めてくんやから。そんなんが一番迷惑なんや。说完后，女人就骑车离开，而被训了一顿的平野只能愣在原地。平野在车站犹豫了很久，最终他决定留在这里。他要向自己证明自己可以胜任这份工作，他也想向女人证明他不是那种半途而废的人。在漆黑的夜色中，他一步一步朝着培训基地走去。终于在清早，他回到了基地，打算在培训前补一觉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今日も事故のないよう元気に頑張りましょう。1个月后，平野顺利拿到从业资格证，他们将自主选择工作地点，开始为期1年的实习期。其他培训生都选了